Yo, what's up？ 欢迎回到 Rider ATS， 我是阿豪 ATS。讲到 Premium Off-Road SUV， 你们会想到什么车呢？我会想到的就是我身边这一台 J Cool J7。J Cool 为我们带来了另外一款车呢，就是我今天要为你们带来的这一台 J Cool Omoda C9。相信看到刚刚我跟你们讲这一个 J Cool Omoda C9 就会有一点 confused， 好像怪怪这样。为什么它是 J Cool， 然后又挂着 Omoda 的牌子呢？没有错，这一台车呢将是在我们马来西亚 CKD， 然后它是在 J Cool 的工厂里面组装出来的 Omoda C9， 跟之前的 Omoda 5呢是做了一个区分哦。这一个 J Cool Omoda C9 呢是属于一个比较 premium、比较高档的一个车型啊。当然，它不仅是我们刚刚讲的 Premium Off-Road Coupe SUV 这样简单，它真的是很够力 Premium 啊！这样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台车到底有什么地方是符合这个 Premium Coupe SUV 的啦。当然非常感谢 J Cool Malaysia 邀请我们参与今天的这个 Media Preview 啊！一走进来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一台，它是一个 Matte 灰色的 Omoda C9。这一个车头灯呢，相信大家跟我一样会很喜欢哦。它是连贯式的，从左边连贯到右边去。然后我们仔细看它的车头灯里面，其实很多细节哦，可以看到有2颗 projector headlamp， 上面还有一个 DRL， 还有这个非常帅气打直的 DRL 啊，这个 DRL 看起来真的很好看。如果晚上看到这台车，这个辨识度一定非常的高。然后在车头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是有一点点这个 Omoda 5的设计元素哦，就是它的这个车灯到 front grille 到整个进气格栅哦，都是差不多一个家族设计啦。可是它看起来就更加的整齐，更加的 premium， 不会那么有密集恐惧症的感觉啦。然后来到车身侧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台车的车侧，哇，它真的是非常巨大，因为它是一台 D segment 5-seater 的 SUV。轮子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用的是 Michelin E Primacy 的轮胎，哇，没有再跟你省的啊，轮胎直接给你一个米其林的轮胎，尺寸是245/50R20寸的 Sport Rim。当然，里面我们还可以看到有红色的 Caliper， 跟它的 J Cool J7， 还有其他 Omoda Tigo 系列车型啊，都是用上这种红色的 Brake Caliper， 看起来就更加的年轻运动感啦。门把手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内收式的门把手，这个门把手跟 J Cool J7 长得是非常的像啊。当然，汽车启动过后，它会把这个门把手往内收啊，锁车的时候也是会往内收啦。Side mirror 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个 NFC 的字样，当然可以用 NFC 的卡片来做到解锁啦。下面我们可以看到有2颗好像镜头这样子的东西，一颗是为了实现它的540度全景环绕影像，另外一个是投射灯哦，可以看到吗？我的手是已经给它照亮了。图案方面应该是写着 Omoda 吧，因为现在这个艳阳天啊，我们看不到它投射出来的是什么样的一个图案。当然，车顶方面我们可以看到，跟它的其他系列车型一样哦，是有一个全景大天窗，晚上可以看星星啊。在车大镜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2颗镜头，其中1颗镜头呢是为了做到这个前方车辆的侦测，另外1颗镜头呢就是行车记录器的功能啊。当然，在影片开始的时候，我们有跟大家提到，这是一台 Premium Off-Road Coupe SUV， 看到吗？这个 Coupe Look 的这个车尾流线啊，真的非常好看，很帅气。它的这个黑色的部分哦，是从后面镜子连贯到前面的镜子，所以看起来就有一种悬浮感，很帅，我个人很喜欢。当然，它是一个汽油车啦，它不是 EV 车，还是需要打油的。Minimum RON 95，2块05分1 liter， 非常便宜的这个汽油价格啊。来到车尾部分呢，我只可以讲这个车尾 design 是我真的很喜欢的一个设计，它有这个时下最流行的连贯式车灯，从左边连贯到右边。这一个呢，你可以看到里面它是这个一段，有点像 Honda Mugen 车尾灯的那一种 design。现在在画面上可能你们会看到它一闪一闪这样子啊，其实它是不会闪的，因为是用相机拍的关系，所以你会看到好像有闪动这样子，其实它没有在闪啊，它是常亮的。然后我们往下看呢，可以看到这个设计元素啊，就跟 J Cool J7 很像了。之前我在拍摄 J Cool J7 的时候，我就讲过我很喜欢这个 design， 它会把整个 bumper 的设计啊弄到更加 wide， 好像那个战斗机的排气孔这样子。里面应该是 fog lamp 来的，因为我看到里面其实是有灯泡的。然后我们再往下看呢，就可以看到4出 exhaust， 但是这个是假4出来的，因为刚刚我趴下去看呢，是2个往下吹的 exhaust， 所以它其实是双出，只不过有一个4出的 look 啊加购。尾箱盖方面，当然呢，它是一个电动开启的尾箱，打开来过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尾箱空间，因为它是一个 D segment 5-seater SUV，
里，所以这个尾箱空间啊真的很大，可以放超多东西。然后有这个遮罩帘啊，可以把它拉起来。还有一个 bonus 啊，就是你往下打开它，下面还有 spare tire 20寸的 sport rim， 而且还是 Michelin 的轮胎，它没有砍 cost 啊，真的是要给 J Cool 一个 good job 啊。OK， 当然还有一个小个非常可爱的 wiper 啊，这个 wiper 看起来有一点难偷啦。在我们进去看这一台 J Cool Omoda C9 的 interior 之前呢，我们先来讲一下它的引擎啊。这一台车是一个2000cc 涡轮增压引擎，它的压箱呢不是 DCT， 不是 CVT， 是给你8AT， 而且这个8AT 是来自日本的 iSyn 8AT。然后这一台车是高达400牛顿米啊，400牛顿米来操作这辆车，哇，绝对是很爽啊！事不宜迟，我们马上就坐进来这一台车的后座啊。为什么先坐进后座呢？因为这一台是一个 Premium Off-Road Coupe SUV， 一定要体验它的后座到底是不是有 premium 的感觉啊。当然这个啊，大家真的可以放心，这个后座啊，它的椅背倾斜角度超级无敌下，太舒服了。而且这个后座的椅背倾斜角度还可以做到多段式调整，是电动调节的哦。我们可以在它的车门板上面看到后座都有这个电动调节的按钮，太紧凑了。当然后座也是有冷气出风口，可能你看到这个冷气出风口，你会觉得不够用，因为只有一个，但是不用担心哦，因为可以在这个 B 柱的后方呢，也可以看到有独立的冷气出风口，而且还可以在这里做到风速的调节。椅子呢也可以启动它的椅子通风椅功能啊，哇，这一点真的太赞了。除此之外，我们看到前面的这个整个 dashboard 呢，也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个设计。这个 dashboard design 看起来就不会那么的花里胡哨，看起来就更加的 premium， 更加高档。而且我很喜欢的就是它在正中间有实体的旋钮，还有按键可以让你操控你的冷气，还可以更换7个不同的驾驶模式啊。那我们现在马上就去前面体验一下它的前座是什么样的感觉啦。OK， 现在我们来到的就是这一台 J Cool Omoda C9 的前座，它的椅子非常的舒服，很大张，好像沙发这样，我个人很喜欢。当然啦，后面都已经电动椅了，前面肯定是给你电动椅的啦。而且我们还可以看到，在正前方呢有2个大荧幕，是由2个12.3寸的荧幕组成的哦，它看起来像是一个全连屏，有一点 Mercedes 的 feeling 啊。然后这个 steering wheel 是2幅式的 steering， 后面有 pedal shifter 啊，是可以用到换挡拨片来换挡。这个8AT 的换挡感不知道是怎样，我个人很期待啊。接下来有机会试驾的话，一定会为大家来详细体验一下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整个 dashboard 几乎全部都是软材质，有包皮的，我个人很喜欢。然后中间有一个盖子可以翻开来，里面有2个置备架，下面还有一个隐藏小格子。中间的 armrest 打开来呢，里面是有 air vent 的啊，是可以吹冷气的。所以你去 camping 啊，还是去长途旅行，可以把你的饮料放在里面，就会保持它的温度是冷的啦。OK， 然后中间的这个荧幕当然是 touchscreen 的啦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操作起来还算是很流畅一下。然后它里面还内置了一个 dashcam 功能啊，但是这个 dashcam 功能只可以拍前方啊，中间的这个荧幕里面我们找不到拍摄后方的任何画面，所以如果要安装前后行车记录器的话呢，当然是要安装70迈的行车记录器啊。讲到行车记录器，就要来为大家介绍一个新款的全新的 Very Good Job 的行车记录器，就是来自我们的70迈的 A510啊。这个 A510是一个前后双镜头的超高清行车记录器，它是具备5兆像素的1944P 的解析度，还有 HDR 功能啊。HDR 是什么东西呢？就是那种背景突然间曝光，突然间又变暗，你过桥底的时候，它还是可以迅速的切换那一个光线亮度。当然，它也具备了 Sony Starvis 2 IMX675的这个感光元件芯片哦，高动态范围提升10%，低光成像能力提升90%啊，还包括了 Dual Channel Recording， 就是前后拍摄镜头，而且还可以在同一个画面上面同时监控还有切换。这一台 A510呢，它可以拍摄高达60 frame per second， 也就是讲你在开车的时候，有人快速切入你的车道啊，可以放慢来看，而且每一帧都可以保证非常的清晰，车牌号码、车身款式、颜色，通通都可以被清楚的记录下来啊。当然，这个 A510呢也下放了现在最需要的4G 无线网络连线功能。当你的车停放在 parking 的时候，如果有遇到任何的碰撞，它会立即向你的手机发送通知啊。比较旧的产品就有一个好像 ADAS 的功能，这一次 A510也是有这一项功能，它可以侦测前方的这个车辆哦，如果是很靠近了的话，它也会有这个前方碰撞预警功能。如果你的车买的是没有这种 ADAS 镜头，只要安装一个 A510，你就有这一个功能了。花少
少的钱就可以买到那么好料的功能，真的是性价比满满啊！如果你们想要买到这个70迈的 A510或者其他70迈的产品的话，包括你看好像这种 Emergency Jump Starter Power Bank， 或者是各式各样的行车记录器的话，都可以到70迈的官方网店，我会把它放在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还有留言置顶区那边哦。有 Shopee、Lazada 还有他们的 website， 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点击进去查看价钱啊。那现在就让我们回到今天的主题啦 ，Let's go！ 相信看到这里很多人都很喜欢啊。这样如果喜欢这台车要去哪里下定呢？就可以到你们邻近的 J-Cool Showroom 下定这一台车，现在是已经开放预定了。价钱方面是18万多到19万多这样子啦，预计价格啊。但是我猜12月发布这台车的时候，应该会再更便宜一点啊，到时候再看有没有猜准啊。OK， 看完这一台 J-Cool 的 Omoda C9， 当然今天只是一个 media preview， 接下来这一台车 launching 过后，相信会有媒体的这个试驾活动啊。在试驾的时候，我会为大家带来更多这一台车的 detail， 包括它的这个全时四驱系统。这台车将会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 two-wheel drive， 一个是 all-wheel drive。当然，这一台车还有一个非常紧俏的，就是它是有这个智能调节的 suspension。这个 suspension 呢，它会实时监控你的路况，让这个 suspension 做到软硬调节。当然，我个人非常期待试驾啦。如果你们要看到试驾影片的话，记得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。当然，今天这一集影片的下方留言区也要赶快打上来，你们希望看到我在试驾这台车的时候，为这台车做什么样的测试？到时试驾的时候呢，就会为你们带来最新最快的第一手消息啦。OK， 今天就先这样子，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，Goodbye。